《使徒行者二：谍影行动》8月4日在北京举办首映礼，监制刘伟强、乐意林，动作导演钱嘉乐，导演文伟宏，协主演张家辉、吴镇宇、马德钟、张玉池、江佩瑶齐聚红毯。作为电影《使徒行者》的续集，张家辉和吴镇宇表示，这部影片是一次全新升级。这就是讲一个男人的友谊，到最后就是一个悲剧。通常二都没一那么好看，但是我们违反了这个规定，我们使徒行者二是特别好看。可以看出两位影帝对电影相当自信，他们还现场为观众提出了观影建议。记得要戴眼镜哦，因为在戏里面这一集不光是说第二集，而是把第一集大家喜欢的动作戏份跟兄弟情都提升了好多，所以大家看的时候呢，不妨带一张纸巾，就以防万一，流泪的时候没那么尴尬，你说。张玉池在片中饰演反派杀手，与三位影帝有大量对手戏份。他坦言，出演这部电影让自己梦想成真。很难有机会，能够接到这样的角色，然后在创作角色的过程当中，在拍摄的过程当中，时刻都是一个特兴奋的状态。就是当他们合作，在荧幕上，在电视里看到那么多熟悉的面孔，然后突然出现在你的面前，然后和你一起共事，然后你们成为了一个同事关系，给我的感觉就是梦想成真的感觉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可以擦在他们的袖子上。